手来就梨花桃，我千里迢迢就来相访。感谢宝贝，就你爱我呀，我也敢做就你老公。宝贝，宝贝，宝贝，你送来这梨花桃，你还把哥哥他来宠。姐啊，要喊姐姐不喊宝贝，姐姐好。你把他就来治，姐姐我爱你，他永远放你在心中。姐姐我爱你，姐姐就像老鼠爱大米，我一口一口的吃掉你，姐姐。晚风轻轻吹，你是我的就好姐姐，网络的里面我把情结。我今生得解救你陪伴呀，我还有的那样我知不得，姐姐，姐姐。有人把你们讨红配，看你自己都了不得。我肯定了不得了，你看个子1.8米。要是他家真爱你们，他早把你就找回去。他梨花痛了，孙哥肯定爱我呀。哦，送个梨花吗？是啊。你有种，你要个气球啊？呀，气球嘛要不到。我家长相都像气球，哪个又会给我讨黄子？长得像气球。你的要求没有点高没，不言有给我都手牵手，要是要得到就好了。我说我长相都像气球，那要得到吗？你说你长得像气球，其实是你们长得丑。小气妹。看你那点老样子嘛，他才不给你注意头。有没有啊？那个自车高嘛，被他打击够球的。哎呀，就这点事。要是给我就送气球，我放心的大胆就跟他走。送个气球你就跟他走？要是他敢就支持我们，谢谢哥哥。他的腰杆也我敢来，我抛个球。这个板子叫什么？这个板子叫晚风轻轻吹。你就给他们睡一头。永远平安团队。要是你俩在一起嘛，你就是他的小奶狗。我是他男朋友，就这种。谢谢剪彩，谢谢姐姐送的星星。晚风轻轻吹，要是那个就把你耍，我就跟他去做一家。哎呀，赶紧去了，还是天天歌唱的娇得很。要是那个就陪伴我呀，我从此的不来就8个啦。对手。是的，还唱着球了。48岁你当孤寡，我啥就47岁呢，好意思。有的那个是把你教。直到如今你逃不着嘛，晚上一人都犯泪花。谢谢这个遗传英文哥哥送了那么多星星，谢谢哥哥。哥哥，我要个亲吻，亲我嘴。你那长得像亲吻，要得到了。我长得那么好看，哥哥送一个给他看。你没来到我家中找，给有大姐都看上我。鬼大个看上你，你怎么来看？你们里面来支持我，哥哥我要亲吻你这个没小寡婆。哎呀，真的，这是啥玩意？老子就赌你们要得中，看他给回们亲你最渴。我要得到的，来个姐妹亲吻。要是你家要到亲吻嘛，
我就随便你咋个说。谢谢你，最好看。哥哥，我要亲吻。我要来到亲吻你，到那场面喊无声老公，你喊人家喊嘛，你又不是我老公，喊你干啥？你又不敢没来打赌，我保证礼物就会刷存。不嘛，哎呦。要是亲吻就有一个妹，你当着承认都是我媳妇，我说我要这是。我承认我是你媳妇。他将请求们说给你，人家是真心嘛来爱你。要没我叫你叫老公啊，这种做法怕不行。